因为艺兴也是就参加有机会参加好几次春晚了嘛，然后对于自己今年再参加春晚刚才的这个表现感觉怎么样？其实对我来说是非常荣幸的，我没有想到就是能够得到这么多的支持跟厚爱，然后能够三次登上春晚的舞台，所以哎，一言难尽吧，这种情感。嗯嗯，感谢感恩。会不会今年就会更松弛一些？不会，就是好多人都会问我，因为是不是上了三次春晚就没那么紧张，其实不是的，其实还是就是在一开始在彩排过程中间也知道其实节目也会面临被刷下的危险，但是我们还是每一个人包括每个导演每一个歌手都是或者是舞者都拿出了自己120分的热情去面对去对待这个节目，所以我觉得蛮好的。 因为春晚是直播嘛，就上台前的时候你会着重调整什么，让自己兴奋起来还是？上台前一般最喜欢着重调整的是那个不是我啊，是我们这个妆发啊，一般最喜欢着重调整，就上台之前就哎呀，其实不用那么急啊，对。因为就可能担心，比如说刘海突然掉下来或者什么的。刘海突然掉不下来，自己头别这么说，对，刘海掉不下来，对，就一般他们会怕就是。风吹乱你的头发吧。一号烟火大厅怎么进去蹦？因为其实春晚就是好像演变成了就陪着大家长大的一个物品嘛。对。每个人心目当中都有春晚的，就那一个节目。你心目当中会有吗？就那一个。春晚的那一个，可能对我来说还是不差钱儿吧。对。小沈阳老师的那个不差钱儿。还记得它里边哪个经典的话？这个可以有，这个真没有。就在春晚结束之后回看自己的舞台表演。这肯定的，每一个舞台我都会回看的，但是回看完以后一般都觉得还可以更好。对。感觉你看自己的时候特别调皮。可不是吗？就今天的这身衣服特别红火。谢谢。对，然后能跟我们说说最后是怎么挑定的这一身？其实这是在2018年在东京秀场的衣服，然后我正好非常荣幸的受邀参与了那次秀嘛。三次上春晚，其实也就意味着你三年的大年三十都没法和家人过。哎，会遗憾吗？不遗憾，因为大年三十以后说不定能跟家人过呢，对不对？说不定，对。是，就是已经有工作安排了吗？不打算给自己放个假？我现在团队安排的是给我的意见什么的，还是？更多的是让我回家，对，然后可能我自己的意见可能还更多的是希望再拼搏一下之类的。努力努力再努力。真的有的想着改名字，几个名字要改就几个名字要改。第一个那个英文名字叫累，不行。对，然后那个改个 happy 吧。我以为是不累啊。不累，得累，好嘞，来。还有啥名字要改？还有。微博名吗？微博名字要改。改个啥了？改个 lucky 啊，或是改个优秀啊。越努力越幸运，越努力越优秀啊。在你们家，就是年夜饭掌勺的是谁？掌勺的是外面的厨师。有考虑过有朝一日自己尝试一下？如果我来掌勺的话，这年夜饭估计悬。对啊，因为我一般都在外面工作嘛，都在。凑出来几个菜吗？我能炒啊，当然可以了。炸火腿肠怎么样？方便面。不，那又太简单了。炒方便面。好，比方说辣椒炒肉，麻婆碎豆腐，可以吗？啥时候请我们吃一下呗，感觉还挺想吃的。还有小炒黄牛肉啊，真的是湖南人的那个最爱了，这几道菜都是。还有腊肉。小时候的时候还记得就是那时候的压岁钱
现在去向如何吧，因为我们都有过，就是爸妈说帮你存着，可能然后。小时候零花钱的去向都是去跟同学们一起玩去了吧？压岁钱。对啊。就你爸妈是直接就给了你，然后让你用的。在一般在过年的时候会给一些。啊，你算是极少数很幸运的。怎么呢？因为我们的都是压岁钱，爸妈就拿过去说我帮你存，然后就不给了。哦，真的啊。嗯。人和人之间还是需要多一些信任的。最后我们知道好像最近想在创办月结是吗？嗯，对。现在有怎样的进程？现在还在聊一些赞助跟一些商业合作伙伴和场地承办商，那我们有几个方向。那对于这个想办这个 MPUB 这个事情呢，是因为我参加了一档综艺节目叫做极客电音，可以讲。我看到了那么多制作人愿意为音乐事业奋斗，他们想要把在舞台上发光发热，然后他们希望用音乐的作品来表达自己的时候，我在想能不能尽自己的一些绵薄之力来做一个什么样的东西能够帮到他们，能够让他们跟我一起去把这个音乐推向各位观众呢。啊，所以我觉得那就做一个 MPUB 音乐节嘛。这样听下来感觉你可能更多的是一个组织者或者说号召操盘手的角色。不，我只是一个发起人。哦、对、哦、我的发我是还是有机会在台前幕后台前也能看到的。当然当然，嗯，那还挺期待的。